七十一万一百，最后三个人我无咧卖一百，我七十一万啊。那里面包七十要做倒缸的，所以这些广告里面一般拢做贵。来，一百块赶快四个客人吃就好了，七十一万。来，有人没买到七十一万，你动作快。来，一百块，你赶快来，大哥要包。啊，这样没了。来，谁在做？在抽啊！啊啊，大哥，那几天出来都干啥？好想丢。啊，大哥有。到位啊，七十八块。来，一百块这样怎么样？跟七十一万。来，一百块。这样有一颗那电流，然后再加上充，大哥谢谢啊，拜拜。车顶太阳能跟那个并排车电充电的系统，这样你根本没办法没电啊。七八七八八八九，来回几百，是吧？哎呦，啊，你就带几条，我心里是咧大惊小怪三回咧，对不对？谁用啊？七八块会睡眠的哦。哦，来会加海鲜跟品源打个。其实海鲜跟卖公啊，公只三斤啦，只三斤就计十四百块啊，一克啊公斤哦，两公斤哦，它的料多实在超好吃的。来，免四百，免三百，来三百块的。你有没干？你有没干贝不？你老没干贝，它就是这一单贝海鲜跟的。一克啊三百，你买不啊？因为这品源厂做的，品质有保证。三百块的，对啊，买一克啊，一样完成。哎，这还是跟做鬼嘞！对，所以我老师的一样，我会带去。如果我有住外面的话，都会带。我跟你们讲啊，这个你买到的价钱不要计价钱，得先计计小米好抓。我的一样，我能不能找到美玲啊？哪个屋爱美三百块啊？因为他的传输外界试着你也知道，这样子可以啊，两百一样，两百块啊，两百块。真的啦，一人买一盒回去试试。这回馈我，你要告诉你，来了，这个 I O 满了，那个 I O 的问题了，是两公斤的，来，一克啊两百块呢，两百块了。来海鲜跟冷霸和品源港的海鲜跟真的出名，这里很多三百多块。来冷霸过来，海鲜跟没冷霸都上头没点。如果我有出来过夜的话，我那个我那两双手没点点，我不敢。来冷霸过来做好吃，还聊个谁？来冷霸过来。啊，没人买一克四百块，上面干咩啊？我没冷霸呢，我不是没四百呢。来海鲜跟两百块，再加上再加上，我一些配件我都会做准备，来，自备来呀，我怕有时候忘了带，车上还有。哦，坐下面。啊，所以基本上我后面一定是买。我拜三呢？哦，对，你拜三的还没过来贴啊？你那个不要？所以我为什么会想要说，我今天拜三，让来贴贴，小货车有 ACC 的话，就买一台来搞。你给没我贴啊？因为窗户下面就全部都是设备，换了没人啊？我不需要桌子，都加，阿爸没料跟装修，相对来这是顶级手买箱，解冻就可以马上吃了，桌加，不要磨磨球，不要泡茶，我没磨磨，空气呢，我没磨棒装修啊，不会加，这样就可以这么起价，七百来三百块完了，三百块来，小伙子，来三百来，小姐来，前面请，来三百块来，这里没有，来三百块来，桌加顶级手买箱三百，够了没加不？要钱啊，然后再来顶级手拍下，还有谁能买到？出来拍都遇到。我说真的，这三百块你买不到。请家里面没有啊？这样轻松给我买，安尼我白花。嗯。上少你买一条就四百，来三百拢话哈。顶级手拍下，谢谢大家。来回几百，两百块。来几百块，我这里这人简单就付啊，我拢没讲话，做关系。来几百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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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信用卡就做过去啊，真气气气炸锅了，来请大伙最后一个客人，花枝台五两杯面条嘛，五杯面条，来大哥也要不好意思，大哥要出几下声，那无来看，还我来知啊，来拍摄啊，因为只要声音足济哩个，哦，这个病人声音足济，我当时也听不了哩，上面价值要折扣是吗？我来，回去买几百过来，几百块。因为我原本就订好了，然后就等那两，然后那个中午的最后两个人啊，说我的房费交了，来一百块，哎，最后两个没好了，大哥当下最后你的房费只交是两万块，一百块，只交多少？七百块，最后一个了。
阿伯伯眼睛都去看，好，这先结束。来，阿亮打球嘛，好，你讲起来啦。昨天晚上房价也不低啊。我是不是新房卖？你新房卖？你新房中央卖？我是新房卖。结果透过那个行动秘书出来的。我出来啦。干什么东西？对。来来来来。你把包卖贵，两打球班都不用打哦，不用打哦。去包的是永大酒吧，他的头下去剁的，剁短的那边因为炒短了，永大那短了，所以含肉率非常高的关键动脉。来，起码是黄金的西亚国行情啊，西亚国是做下面的一个，因为是黄金是大金，这样买一包，买五百，买西亚国是吧？来三百好的，300块来永大酒吧过一头，空头我爸爸妈妈的，只有八人吃，不是跟你成分，只有八人吃，一人一包300。大家都買來200塊來，一包一公斤喔，來200塊，這兩大九班，來200塊，200塊，有人要吃兩大九班好不好？好，不知道，來200塊，有，都拿得到，都拿得到，一包200塊耶，來兩大九班好，還沒有關了喔，一瓶，我一個買兩喔，還沒有關手台啊，貴一頭，來200塊，貴一頭，有人買哇好了，来，我们这些，来这叫冷巴婆的。下五星打港有吗？有玉德，有。谢大哥哥来啊！你物件无客了，对不对？你有听到我跟你呼喊，对不对？来，一包冷巴婆。哎，这个真的大概1.4公斤呢，而且里面有50颗呢，他们价跟真的合价。下午金虎林，下午新达港，下午，150就好了，来最后一包了，煎饺，超好吃的煎饺，煎饺够不够？够哟，来这屋啊，这屋我动车求你冷包，我冷包我烤一下，来150来，前面正对面，来煎饺霸王跟够了，宝贝就，够我烤一下，我动车过来，我比较欢喜干霸王好嘞，来煎饺霸王够上宝贝就，给你。我要这一包霸王，我有想收袂啊！来，今日200来，来霸王龙王啊，150，哎，统统买到了哈，好，谢谢。来，柠檬鸡腿排。你哪边安尼起来吼？我爱看安尼，嘿。来，柠檬鸡腿排200块来。来，两块一头，帮我收起来。来，柠檬鸡腿排200块来，是袂使啦，A 啦会使啦，卡住啦。约了，刚开始来柠檬鸡的牌，好，前面大队要哈，来冷巴波来柠檬鸡的牌，来冷巴波来。我为什么会想要？最近有柠檬鸡的牌，就半盒啊，他没有十只，这样是10只，来冷巴波来，弄个给100，够了，够了，够了，真的很好，用煎的用烤的，全家都弄完，来二十四。回去玩，我得欢迎啦！我要去洗衣店门口丢下去。来回去，刚好回来，回下班来买500方的。外公先拜，先来拜。补水，台湾拜三礼拜，总有这样。用行的用，真的注意小心，加油加！来500的，500块回下班，500方的，台湾大哥最爱。够用的，对，去够。他说，这简单的，用完又大又，有的功能又大又干净。然后如果去市区的话，来500块来，那个。来我发回一下吧，来我发回一下吧，来我发回一下吧。陈爱爷下班你别让吃啊，我们今天呢，今天有几个不会点备五，陈爱爷下班，这真的好吃。外公今天三十多了，那个最有意思的，年龄大很多，其他跑去跑队行队签，拍价给他搞 OK， 卖我发卖新吧，来300300块来，6个客人而已，回一下吧。来我一下发300块来，来沙发我们一下发，来沙发。哎，带，好呀，动车加我给，来，下发上面。先不用钱。还行，我点肯定的。来沙发后来，这样两个人给两，我一下发300块，我料喜欢。来沙发弄给两杯，我一下发。真的很好吃，你有时间用烤的，没有时间用煎的，来麻烦过来，我下班，最后一位了，阿伯下班，红军的，这委员下班请假都这样，来300块。
铁板面嘛，啊，有要吃来三百块，三百块，钓鱼片三百来，烧茄贝来三百块，钓鱼片来三百块，先大哥回来，给你钓鱼片三百块，钓鱼片弄好开，不是想得着，来三百块来，加料料来，安尼较紧，来三百块钓鱼片，挑上条钓鱼片哪一款，惊死人，来三百块来，一个尔，来三百块，我陪你来三百块，贵你三下贝贝了。来三百块六片给你，超大块的来三百块给你，来三百块都拿掉拿掉。哦，下一片下午两点，下午两点过起来，最后一片片钓一片，爱美五百块钓，来三百块，最后一片钓鱼片三百块，有啊拢关了未？有啊吼，要取了六片三百块分割路，哎，你有小家庭想要起价无？目前的三百的了，看你小家庭可能了是卖互你起价，这两片路。真正大块，两块两百，两块百五来，七百块。你大家拢吃就钓鱼片，我见七百块左右。我是真正要卖哦，啊，就无按照冰箱细看，你叫我卖，来七百块左右。很多人大片的天啊，今仔伊卖人家太贵。我见我见，你嘛是用小家庭吃，我什么叫钓鱼片？来七百块拢关掉去，来前面单子要完成。来一百块来，来等八万钱，你帮我放去后边。来，谢谢，开始，开始，来去把龙王哦，来哦，谢谢，来下一样，来五百盒大锅丸，来那个板腱牛排一包五百公斤，两包一公斤，来我发过来，好，来，哎，婆先要，我要买一千，我啊，你摆开一下，好不好？你先买两片，我发过来，好不好？开始，我先拿回来，我先我挂吧，你知道不？我先五个啦。来挪威去里面来，你可别老话钱一千。我给你别老话钱了，我给侬来了。来三叠四叠，一叠八啊，我四叠三百，来两百块了。我今日变换两百，你是困的呀？一叠个三，一叠个千二，来两百块来，挪威去里面，来两百块来，赶快，这博眼做一下，来两百块六片给你，最后一箱了，没有了，来两百块，有人不买的吗？挪威咸面面做好吃，对煎对烤嘛好吃。来两百块，最后三个人去，最后两个人去买会到。来两百块六片哦，来大哥要来，来两百块，阿弟要来，你也赶快过来啊！来两百块来，最后一个人去，挪威煎一片两百块，没有了。来两百块，老师，你这个面面都没给我，我给。七只，七只。啊，不，六只的，六只的，烤鸭公斤。其实才没几千块，其实。来，有要吃的来。无啊，后边要叫一片啊。买两百，歹势，因为拢无啊，互相打折，六折，一百块都。好，无啊，无啊，我叫帅哥啊。啊，不要，帮我接啊，不要，啊，不要，今仔做无用，帮我帮我接钱。啊，不要，不要，麻烦你，谢谢。我见，我见，我见。传你啊，五月花。好，无问题，无问题。啊！叫宝哥坐你以后，我较无信。宝哥，较信。宝哥，你买来无？来，与你相遇来。我讲哦，这是卖到最后才有这个价钱哦。哦，这些一包哦，一九九对不对哦？拿给拿，一百块来啦，这不爱花。芋泥，芋泥，芋泥甜汤。我看到标了，看到了，超熟悉，超熟悉。来一百块来，阿不要了，怎样这？水晶的啊。这样子加一包一九九嘞，加了冰冰的吃都很好吃，来一百块来，七八块来，芋泥甜汤 ，Hello 大家好，来七八块，你也是来加我个关系，你也看你要我他心情，他心虚你了，来这个来七八块来，
芋泥甜茶100块，我这么强强的火，人家都不在浪费。这个我私底下叫人家就一箱一箱拿走了，然后我强强的火，来七八块，不然不会的嘛。芋泥甜茶真的好喝，然后中就分开讲，来七八块啊，好谢谢，你怎么到100？200两包啦。来包啊，做啊，不会的，200块来。这样请假头家再来吼，哪再来哪官哪老板西，有啥物老板西，我拜托个，你甲我教袂袂，伊个娘出伤济伊啊，我帮我帮伊袂袂，啊无我袂，我多本钱袂，人伊也无啊，一粒锤二30块啊，里面有双种酱，啊所以这肉包吼独特口味，你外口较少买，就多叫，来，你几包买伊啊，讲一粒锤二30块，来几包200了，头家你想我这段卖看。没冷吧？大高大肥，大火的，双酱超好吃的肉包，这样几包来七百块完了，100块了，双酱肉包来100块，真的好吃，双酱的是冷酱酒嘛，哎呀，来六冷酱酒的大包，中国酱700块，来100块了，来几包，但你一共这双酱牛肉的双酱，画面好，来几包过来，来100块了。啊，所以拢听有啊，你看伊拢听有啊，你看大家开钱就是听有啊。来双酱肉包来，100块来，700块来，今日无关掉，去搞放啊，全部介绍啊，做好吃这款龙虾，我家己做好吃。来，五十块包来，哇吼，八包啦，今日大家拢五十块包来，拢话哦，那算大家拢买5包、买3包来做啊，来做啊来，来700块呢。啊！这行未使断货，再来起价啊！一包要抓的卖完就断货啊！来吧，包上没卖掉，弄完哈！椒麻鱿鱼来，苹果88、300过来，椒麻鱿鱼。椒麻鱿鱼都切好了，刚刚老阿姨才讲，老阿姐300过来，300块椒麻鱿鱼，好吃哈、哦，真的。嗯。而且超方便，别煮，你来肯定可以听。啊，放喺七日啦，你嘅厨房啊，喺他们中央嘅300，放喺厨房俾阿太平家切落切得切得。免切啦，头前加几几只提起煲到。我话你这土豪嘅食饭，我唔讲。来300过来，能教你啦。我行过七番啦。几只提起煲嘛是应该啦，但是我都唔知。来300过来，啊，三哥，你八包嘅食饭都未来咩啊？来300，我加麻油鱼来，三个咩啊？我咩料啊？五块三根，五块两块早上。加麻油鱼，六日下午新打港鱼，星期五早上在离港。来300块，最后一位，真的很好吃。来300块，屏东离港，星期五在屏东离港。你今是要玩啊？几点啊？哎呀，我求伊就要退回来啊！至于有全省巡回的，就只有我。来，能拜啊，你来。能拜啊，你来。来300块，春节啊，加麻油鱼。他不会辣，你不要误会了，那个加麻是香味，不是辣味。来300。有啊哈，椒麻鱿鱼，刚刚买到了哦，来，老米参加。来，干杯，买500，干杯，买400，干杯，全部干掉掉。200。来300过来，干杯300块来。原干杯。原干杯一盒就300了。300对，买一盒。再中一盒，来300过来。来原干杯300过来。来300块来，上次老贵来给。原干杯最后3位了。最后2位了，来300过来，最后1位了，给干杯300块没有了，真的没有了啦哈、哦，来300过来，这样结了，给300，哇哈、哦。来300好，最后结了，给给，有人没挂掉不？不挂掉哈、哦。来，杏鲍菇猪脚，人龙买到了吗？安怎？好食。你家己讲，民厨煮的就是无同款。真正诶，这国宴主厨郭国志，我甲名拢讲互伊听着，我紧一包他妈2.99，但是郭宏志哦，伊是挂一个纸客啊。高级。什么字啊？温你啊，温哪话该写拍写郭国志。我也是干翻球诶啦。那是郭宏志。郭宏志啊。你看我讲有没有你混乱呢？哎，2包598。赶快没有你怀疑，这个隔水加热就好了，回去你也不用放冰箱，就放在客厅就好了，放在餐厅就好了。
哦，你要煮的时阵，那隔水加了咖啡的，当杯粉啊，两百块啊，两百块了。杏鲍菇猪脚，请加好加杏鲍菇，杏鲍菇请你，两百块来，杏鲍菇你来，两百块。哎，这比请假做好起来，快捧请假赞嘞！来两百块，来两百块，杏鲍菇，它不止猪脚好吃，杏鲍菇真是特是一绝一的。来两百块来，三包杏鲍菇你来，来两百块来，来两百块，来两百块来，它很好分辨的，来两百块上头给了，杏鲍菇猪脚，暧昧啦，这请假哎，给你剪，来两百，哎，两礼拜呢，谁看看好你？来给你杏鲍菇猪脚两百，隆重关了嘞。哎，来，我要。有啊吼。好，爸一样，你家爸一样，你家。哎，爸一样。阿姨，你得去，你你想要爸一样做好事有啊？你你。好啊。最好是千百一啊，你也无买着，我嘛无买一啊，平时能来两百块来大两三千，来两百块八只啦，来今日一只无你啊，免等啊，来六只，来八只太好啊，来十二只，来十四、十六、十八，来二十无你来八只啦，两百块来，来两百块来，百一啊，两百块来六只，来八只，来十只，来十四只，来十八只。来二十只拢互你整来，还好啊，我一面担心倒去啊。来两百块来，十八两百你就买袂来啦，再两百块十八来十四块，来十八块来，搁有人无个两百只啦无？还好啊，一面担心倒去啊。来两百块搁袂少来，百二啊两百块都买到了没有？八只啦，够乖啊吼。哎，谢谢。哎，阿姐物件全出袂好下啊，哎，阿鸡腿排啦。多好。来意式香草鸡腿排，哦，意式香草鸡腿排是七毛八啦，来对火鸡，来买起来三百块，只要两包。这是餐厅咧用的鸡腿排，我起来吃的话，大材小用的，今天呢，我们大家欢喜，三百块，二阿公，安尼十斤，两百块完，两百块来意式香草鸡腿排，来两百块来，正点鸡腿排，一个人拿十双，两百块而已，今天要准交鸟，来两百块来。来正点，意式鸡腿排，来两百块意式香草鸡腿排，来安尼照片吧，阿姨哈，来两百块来，今日来阿明家别换啦，来今日来意式香草鸡腿排，真的香，用煎的就好，就是来两百块够三百块就来，意式香草鸡腿排，通通买到咯，都有了哈。这无啊，你买啊，买啊！我冰箱咧冰袂落，都难买啊！无啊，无要紧啦，迄等一下，当时叫朋友来食食。来鲍鱼沙拉，来鲍鱼沙拉，拄啊过来，无买着，歹势啊，这纯粹啊一手尔。等一下，敲电话讲，来，阮家猛两箱啊！等下随去买冰箱。无啦，猛直接叫人来猛两箱啊！无一定是说收费是怎谈价？光三百袂够。食的拢有啊！对啊！来，一包八毛。哦，一包霸王，这鲍鱼沙拉，解冻，伊还点爱切冰，你忙无切冰要烤飞起来，你加了脆去更甜，你顶个空的，你切冰了后，再加一卡，啊加鸡蕊，还是咧规包套，规安尼吃都 OK， 怎么吃都好吃，这个百搭，鲍鱼沙拉，但是无俗啊，两包三百块，来六百七，免三百块，来两百块我来，一包给我，来鲍鱼沙拉三包给你，来两百块。好吃，鲍鱼沙拉好吃，但是你外口买一包就一百块啊。诶，这免讲嘛，这出钱咧卖来两百块来鲍鱼沙拉，大家也要赶快。三包，两百块了。解冻就可以吃了，这个已经是爽的了。好、哦，来两百块来鲍鱼沙拉，两百块。三包两百个，两个人给买了。哎呦，来，我刚才我有听一点中唇。来酱烧鲫鱼片来啊，椒麻哦。我椒麻好吃，他不会辣，椒麻鲫鱼不会辣，他只是那个酱汁而已。来，今年两百块完，一克啊八啊九，今麦上少的卖六十一克啊，来三克啊，你四克啊，你两百块来。酱烧鲫鱼，个人要叫嘛？我今天卖这个卖送的，来五克啊，来六克啊，他不会辣，他只是椒麻不会而已。来七克啊，六十，七克啊，四百二十嘛，卖两百，真正好吃，一盒五，一百五公克。18盒两斤重了，来两百块两，来椒麻酱烧鲫鱼片来，今天来两百块得了。
来，鲍鱼三百来，给。来，无酒来，做一个鲍鱼。